我要找鱼，我要挖螃蟹。下面有没有呀？肯定有。工具都准备好了。对，我们先走了。好，下吧，看他们谁跑得快。妈妈，我找到一只死鱼。这叫什么鱼啊？都不认识。去给小老三看看。行。有吗？陈伟奇啊？有东西。可是什么呀？是的。小老三裤子都湿了。对。又过去了。完了，你儿子不走了咋办？不走就不走呗。陈书伟，你呢？我也不走了。那你找个婆家在这里吧。让阳光抱在你身上，我为你涂满防晒霜，全都是悠悠的花香。